《论语》中很多教育方法到今天看来还仍然有效，还仍然有意义，甚至非常前卫的。嗯，大家可能也都知道，《论语》中有个故事，什么故事呢？孔子见了一个坏女人。见了一个坏女人。坏女人，对、嗯、这个坏女人叫男子。这个女人呢，政治上她把持朝政，人呢非常放荡，生活作风不好，所谓哎，那么呢，孔子到了魏国，到了魏国本来不想见她，这个女人就要见她，说你想见国君，必须首先见我，这怎么办呢？嗯，孔子我就见你吧。就孔子见了男子，最不高兴就这个子路，哎，这个子路是孔子的学生中比较莽撞的一个，啊，非常勇敢，哎，但是非常莽撞，经常和老师两人吵架，哎。吵得不可开交，子路就骂老师，说你不应该见他，跟老师啊就耍脸耍脾气，给他脸色看。这孔子就发誓啊，怎么发誓啊？哎呀，欲说否则啊，天厌之，天厌之。哎，我如果真做错的话，老天惩罚我呀，老天惩罚我呀。你看，这么发誓，你看，就说这我举这个例子什么意思呢？《论语》教人呐，我教你，你学什么？你老老实听着，无条件的听，不这样的。《论语》里面孔子的师生关系非常民主。嗯。另外，我想咱们日常生活当中，好像我们学过《论语》的，大家都知道因材施教啊，这一点在历史上留下了非常重要的。因材施教会有很多非常生动的事例，今天看来也格外重要。哎，子路有一次问老师来了，说老师啊，闻思行足。嗯，什么叫闻思行足啊？老师啊，听到就干起来吗？哎，老师怎么回答？有父兄在，焉能闻思行之？嗯，你爸你哥都在呢，你怎么听到就干起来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得请教一下他们，这个事应该怎么干，是这个意思。嗯、但是另外一学生来了，没有啊，同样一个问题。嗯，闻思行足，老师啊，听到就应该干起来吗？老师怎么回答？闻思行足，听到就干起来。嗯，你看他就这么回答了。哎，这旁边有个叫公西赤的就不明白了，他们俩一走就问老师啊，这个子路和冉有提的问题都一样啊，都是闻思行足啊。你怎么对子路讲说老爸老哥在，你不能先干，而对冉有让他立刻去干，为什么呢？行，孔子回答了，他怎么回答？他说子路这个人呐，太莽撞，非常莽撞，非常勇敢，我就要退他，就退之，什么意思？嗯，我就啊让他收敛收敛，你收敛收敛你的锐气，你不要太莽撞，遇到什么事啊要认真思考一下，多听听别人的意见，你看。嗯，而冉有呢，冉有的毛病是反过来，冉有比较懦弱，嗯，比较唯喜不前，那么孔子就激励他，闻思行足，听到立刻去干，你看这就叫因材施教。哎，一个比较胆怯的，他鼓励他赶快去干，一个太莽撞的，哎，你收敛收敛啊，你先思考思考然后再去做，嗯，这个非常重要，这是第一点。另外，论语教人呐，非常随意，甚至很前卫的。你说像前面有个例子很有意思啊，论语中记载叫无语点也，什么意思啊？也是有一天，孔子和几个学生啊在一起讨论问题，也等于上课。那么呢，孔子啊就向他们问，提出什么问题呢？你们呢有什么志向？说我老了，嗯，我老了不会有人用我了。你们几位啊一直说自己怀才不遇啊，那么有什么志向跟我说一说吧。哎，这子路先吹牛，给有一个大国，我一定治理得非常好。哎，那孔子听了以后微微一笑，没说什么。哎，另外一位啊比较谦虚，冉有。啊，说给我一个小国啊，我能治理得不错。孔子没说什么，哎，还有一位呢更谦虚，说让我啊，从政啊，我就是啊，那办点这个礼节的事儿啊，程序的事儿啊，组织的事儿我做一做，大事儿我就做不了了。孔子都没说什么，但是这个时候争点，孔子和学生讨论问题呢，在上课呢，这争点干嘛呢？争点在他们弹琴玩呢。嗯，大家想一想，今天有这么上课的吗？溜号啊，捣乱，弹琴玩呢，捣乱。哎，这孔子就问他了，说你也有什么志向啊？争点把琴一放，哎，铿然一声啊，一放，就是我的志向和他们都不一样。那孔子问你有什么志向，你说一说吧，说来无妨啊。他怎么说？你看，他说我呀，就想在暮春三月的天气啊，穿上春天的衣服，领着六七个伙伴，再领几个小孩，哎。到郊野去，哎，在这个沂河里边，那沂河山东的一条河，洗洗澡，哎，然后呢，吹吹风，唱着歌，我回家了。我就想这样，我就这个志向。这个听起来有点胸无大志吧？对吗？但是孔子怎么说？孔子这么讲，他非常感叹，
这《论语》原话这样说，孔子喟然而叹曰：“无欲点也。”无欲点也什么意思？哎呀，我孔丘啊，也非常想像你这样啊！你看这什么意思呢？一个是这个故事啊，透出两个信息，一个是孔子的教学很民主，甚至很前卫呀、啊。哎，那在现在大家知道很多呀，教学教育思想比较端正的这个教育模式中啊，那学生和老师不一定说老师坐在前面，你们坐在下边。我高头讲章，你正襟危坐，不是这样，大家坐成一圈，嗯，讨论式的，互动讨论，哎，你孔子就这样吗？哎，我这咱们互动讨论，你弹琴都可以，这第一点，第二点呢，借着孔透露出孔子一个非常重要的教育思想，什么思想？啊，教育啊，最后的最高境界是一种审美的完成，唱歌啊，洗澡啊，跳舞啊，这都是非常轻松的审美的，甚至带有艺术意味的这样一个境界。这孔子非常欣赏这个，哎，就非常欣赏他。那《论语》里的教育确实啊，从今天看来啊，也非常值得我们借鉴，非常值得我们学习。孔子是克服了自己的先天不足，发奋学习，终于成为我们中华民族的大圣人。因此孔子啊，他从小的经历啊，对我们做人就有非常重要的启示。孔子他自己讲过一句话，什么话呢？他说：“吾师有五而志于学。”啊，这什么意思的话啊，诸位？吾师有五而志于学，学什么？学做人，学做人呐、啊。我们一般人呢、啊，大概都是从十四五岁开始就思考做人的道理。人为什么活着啊？人生有什么意义啊，有什么价值啊，大概我们从十四五岁开始就思考这些问题。哎，孔子也是这样，十五岁开始思考做人的道理。那么孔子思考做人的道理，他得出了什么样的结论呢？孔子思考做人的道理，他最大的收获是发现了一个人字。做人呢、啊、首先要讲一个人啊，要讲一个人，仁爱的仁。那么这个仁是什么意思呢？大家翻《论语》，《论语》里面仁字出现了109次。孔子他不给人下定义，他不像西方人做学问，仁是什么？从概念的角度下个定义。他是就事论事，随事点发，非常有针对性。孔子教人都是这样。这个学生来了，问老师是什么是人？哎，这个学生特点是啊，比较莽撞，当然也比较勇敢。老师就说了，你沉稳点，这就是人。另外一个学生来了，这个学生哎，恰好比较谨小慎微。哎，孔子说了，问老师什么是人？老师就说了，说你勇敢点，你开拓点，这就是人。你看，他针对不同人呐、啊，对人的解释啊不一样，甚至是相反的。啊，就事论事，随事点发，这样。但是不管有多少种点发啊，人的核心的含义，人有一个核心的含义不变，是什么？就是爱，就是爱啊，人就是爱啊。论语上讲，凡迟问人，子曰爱人。什么叫人？人就是爱人。那这样说起来大家好像很失望，是吧？说人就是爱人，这说的太简单了，是吧？嗯，谁还不知道什么？谁还不知道讲几句爱啊？我们老百姓也懂得爱啊，是吧？为什么老百姓讲几句爱没怎么样，就孔子一讲爱就成了圣人了？凭什么？哎，注意，孔子讲爱有非常丰富和非常深刻的内涵啊。这个内涵呢，还是由儒家的亚圣啊，由儒家的亚圣孟子揭示出来啊。说孟子这个亚圣不白给呀，亚嘛，亚心的亚，儒家第二把手。所以儒家思想，大家说还有个说法叫孔孟之道。孔子是儒家的至圣，至嘛，至高无上，第一把手。孟子呢，就是儒家的亚圣，亚是亚军的亚，第二把手。这亚圣不白给呀、哎、孟子对孔子思想理解的非常深刻，他讲了十个字，这十个字对我们理解儒家孔子讲的人非常重要啊。哪十个字？大家来看啊，亲亲而仁民，仁民而爱物，就这十个字啊。那么亲亲而仁民，仁民而爱物，这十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它包含了三层爱。
第一层叫亲亲，第二层叫人民，第三层叫爱物。那么什么叫亲亲，什么叫人民啊，什么又叫爱物呢？我们先来谈亲亲。亲亲简单的讲就是对亲人的爱，对亲人的爱。大家可以现在可以发现了，儒家讲爱从爱亲人开始，因此孔子在《礼记》里边说啊，他说立爱自亲始，那人的爱啊都从爱亲人开始，对不对啊？有没有道理啊？大家想一想，有道理。我们仔细想想，我们哪一个人爱不是首先爱自己的父母，爱自己的兄弟姐妹，爱自己的老婆孩子，不都是这样是吧？孔子讲话吧，他总是入情入理，他合乎人之常情，是不是这样？哎，大家想一想，什么叫立爱自亲始？亲亲就是儒家讲的仁爱的第一个要求。那么亲亲的核心是什么？亲亲的核心就是一个孝，孝顺的孝。那么什么又叫做孝？诸位，这个孝非常重要啊，是我们中华文化的独特创造。因此我们中华文化有的时候被称为叫孝文化。那么什么叫做孝？诸位，孝简单的讲就是对你生命之源的感恩。大家想想，我们这条命从哪来？我们这条命是老爸老妈给的，老爸老妈就是我们的生命之源呐。而孝就是对这种生命之源的感恩，孝就是对人世间最伟大最无私最可靠的一种情感的回报。那么人世间最伟大最无私最可靠的情感是什么？大家想一想，当然是父母之爱啊。